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小铲子糖，爆浆软糖，彩虹糖，麦芽糖，乌龟软糖，今天我们来吃板锅煎蛋，先把煎蛋给它放进去。哇塞！然后给它放上这个跳跳糖，再来一包，还有这个果酱，给它煎一下，然后给它切开，开吃喽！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骰子糖，彩虹棒棒糖，汉堡糖，奥特曼棒棒糖，台球巧克力。